土豆，土豆，怎么了这是？考试成绩出来了，是不是语文没考好？哎呀，没关系啦，你语文又不是第一次没考好，下次努力就好了。语文考得还行，及格了，考了62分。是数学没考好，数学才考了76分。什么？你不是数学天才吗？才考了76分，你语文成绩本来就不好，现在连数学也没考好，你是想气死我吗？过年亲戚朋友们问起来，你让我怎么好意思说出口呀？这不是我的真实水平，我是数学学霸，我都会。你干嘛？你写什么呢？我要把试卷的题重新答一遍。我不服。你重新答题有什么用？考都考完了，你的成绩是76分，改变不了了。现在知道哭了。考试的时候你怎么不好好考？我没有不好好答题，那是因为……别给我找理由，没考好就是没考好，你肯定是骄傲自满，马虎大意了，自以为题都会了，就给我胡乱写了是不是？我没有。哎呀，你看看别人家孩子，学习不行，跳舞行，跳舞不行，唱歌行，你再看看你，啥啥都不行，就数学好一点吧，还考了个76分。你过年哪儿都别想去，就在家待着了。是写什么写？再写你也是76分。哼，我已经很伤心了，你还要骂我？我是你亲生的吗？哎，小豆呢？小花，小豆哪去了？小豆不是在写试卷吗？哎，小豆呢？爸爸妈妈，我给你们丢脸了，对不起，我去了一个你们找不到的地方。翠花，你看这是什么意思呀？小豆难道离家出走了？不会吧，那怎么办呀？能怎么办？哎呀，快点出去找找吧。好好，小豆，小豆。哎呀，怪大豆，怎么办呀？都找了一圈了，也没找到小豆。翠花，小豆数学没考好，已经很伤心了，你还要骂他？我是说的有点重了，我那还不是太生气了，好不好？难道还不能说吗？哎，小爱老师你好，小豆妈妈你好，怪小豆因为早上吃太多了，撑得拉肚子，所以数学没考好。吃太多了，撑得拉肚子？是啊，听说你早上让他吃了3个油条、6个鸡蛋，吃这么多，你不怕把孩子撑坏了呀？我对不起老师，是我的错。下次一定不能强迫孩子吃东西了。怪小豆没考好，很伤心，你一定要多安慰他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翠花，小豆没考好，原来是因为你呀。小豆，对不起，是妈妈错了。你在哪儿啊？快回来吧。怪大豆，要不然我们报警吧。什么声音？小豆，爸爸妈妈。小豆，妈妈错了，我不该那样说你。原来你数学没考好，是因为拉肚子。小豆，你妈妈都急坏了，刚才差点报警，还以为你离家出走了呢。我才不会离家出走呢，那多危险呀！是啊，我家小豆多聪明呀。